没有 ，calm down 一下，这样。好，一二三，一二三，好，有的。Hello， 老公。初期你曾经说过，你享受和我热恋，也期待将来和我的细水长流。五年后的今天，我想和你说，我依然享受和你热恋，也很期待将来跟你的细水长流。谢谢你在五年半前走进了我的生活，当时的我没有想过会有比去旅行更重要的事情。是你让我明白到什么是另一半，什么是爱，为什么会叫生死相许会值得让人牺牲。谢谢你告诉我什么是日常生活，以前的我没有想过，原来柴米油盐、买外卖、折衣服、换被套，当不再是为自己而做的时候，得到的也不再是枯燥，而有那一份付出的快乐。我想跟你说谢谢，谢谢你的温柔、耐心和包容，谢谢你成为了我的伴侣，教会了我慢慢吃饭、慢慢生活。从今而后，我们余生相伴，一起慢慢变老。然后，当然，这就是我爱你，我真的很爱你。想要感谢所有人来参加我们的婚礼，那么特别要先感谢的是我老婆，这个婚礼她付出了超级多，而且是一边在工作一边在准备的。我知道是就像Tony刚刚说的，他妈妈在他面前替他挡了很多不开心或是压力一样，这两位替我挡下了非常多我可能听都没有听过或是我没有办法想象的压力。谢谢你和我一起计划我们的未来，曾经我相信自己就像尘埃一样随风飘荡，随遇而安。有了你之后，我有了目标，知道了方向，我知道我们在让我们想象中的未来实现。就像这个婚礼一步一步走来很不容易，但我们从来未放弃。谢谢你成为我的妻子，你是我一辈子的最爱。无论生老病死，我们都这样携手同行。我爱你，永远的爱你。